暑假甲咱做一个鼓励吼。好，请放掌就好，吼，放掌。那在咱弟兄不教，对这个净土法门吼，咱历代的祖师啊，有真济在这方面的修行吼，有足济得到这个解脱，得到因为念佛的利益。在这个晋朝吼，魏晋南北朝的这个东晋时代，迄个时阵咱佛法呢，都传来到咱中国无介久的时间。但迄个时阵，因为对这个文理哦，对这个文理呢，也就是讲读册人并无介多。那么迄个时阵呢，要教育到一般百姓，要来学佛啦，也真不容易。所以在迄个时代的佛法呢，大部分拢是伫这个士大夫、读册人啊，吼，或者是朝廷内底咧弘扬。但是拄好一个姻缘呢，有一个囡仔，伊伫出世咧无偌久啊，伊的爸爸妈妈拢得到重病，就往生。往生了后呢，伊就送予人去做这个养猪，分予人做养猪啊嘛吼，予人领养啊，做这个养猪。那么做养猪的时阵呢，在迄个宽简家庭内底生活，生活也无介好过。啊，这个养爸养母啊，啊，对伊的要求非常严格。咧要求非常严格，毋是咧教育啥，甲刁难。囡仔人就拢爱做一寡大人该做的工作，哦，像咧早起来破茶啦、捡茶啦，哦，爱打水啦，伊嘛是拢照安尼做。伊到伊十六岁时阵呢，伊即个养爸养母，安那过身，过身了后呢，伊感觉身边就无啥物亲人。伊开始想着讲，就出世无偌久，伊的亲生老爸老母就来往生，然后做养子，就一直予人咧甲磨练刁难。毕竟是家己亲生的时阵哦，迄个时阵人只是甲安尼用刀来要做事做工，啊，甲当作长工啊，你甲切割。伊到十六岁，伊的养爸养母啊，也是过身。但是呢，伊心内咧想的一件代志是，在伊一生内底啊，伊上亲的亲人拢离开着伊，亲生老爸老母、养爸养母拢无伫个啊，叫做举目无亲。你感觉人生安尼？过了真悲观啊，真悲伤啊！啊，唔知道要去找啥？有一日呢，就安尼家己安尼出来行到一间佛寺。迄个佛寺内底咧，拄好一个老和尚啊，伫遐咧讲经，咧讲一部这个《般若三昧经》。就讲了两分十相念佛，那这里十六岁少年家来到这间佛寺的时阵，听法师在讲经的时阵，伊的内心感觉有一个安慰，有一个瓦壳，那么就去问这个老和尚，伊讲师父啊，具足着啥物因缘才会当到佛寺，才会当来出家？那师父就甲问啊，啊，你为什么要来佛寺？你为什么要出家？伊讲我即拢也无啥物亲人啊，爸爸妈妈拢无伫个啊，啊，养爸养母啊拢过身啊，我剩一个人啊，我无依无靠啊，啊，我毋知影日子要安怎过啊。我看到师父咧讲经，佮遮尔济有法师信徒咧听经，
伊感觉安尼和大众做伙生活应该嘛是真好。伊只是即个较单纯的想法，讲啊，总是要找一个外口。啊，迄个时阵师父讲啊，上界大的外口是咧，啊，依靠着三宝。哎，问师父啊，啥物是三宝？伊还阁毋捌咯。迄个时阵师父才讲佛法经。即个讲，你敢体会到人生的无常？哎，好我来安那，来掌握着家己的时间，确实会当发愿，先皈依以后呢，发愿，伊免执着，会当来出家。迄个时阵嘛，师父就先甲答应讲，无你先待落来佛寺，待一段时间，伊免来执着，再来甲圆顶。结果伊一待落来了后呢？佛寺内底啊，足侪代志拢需要人帮忙，去捡茶、破茶、饮烧水，吼、哦，甚至啊去打水。哇，这个少年的囡仔呢，逐项拢会晓做。哇，大家都对伊啊非常的接受，也非常的欢迎。伫较早呢，上不爱做的工作。伊当阵是人甲当作长工啊，哎，用白用布甲当作长工咧，你甲请假。但是伊换来到佛寺，共款做个工课，但是是互大众欢喜，是逐工都有人甲赞叹，逐工都有人来甲娱乐，对咧也非常的欢迎。伊就心就咧想，共款一件代志，在无共款的环境，既然有无共款的心情。同款在破茶，同款在捡茶，同款在打水。你无同款的环境，是做甲足无奈，做甲足悲哀，做好做歹，拢爱要互人拍，互人嫌。哎，伫佛寺内底同款做破茶、打水这粗重的一挂工课，竟会当互佛寺内底的法师的信众。产生着这么侪欢喜心，伊讲啊，原来一个人的心境、一个心念，这么容易转变。那么最大的转变来自啥？欢喜心。啊，迄个欢喜心不对啦，叫做因缘所生嘛，因缘所生嘛。当时呢，伊感觉伊待伫佛寺内底啦，过得这个生活过得非常的踏实。伊就甲老师讲啊，是不是当来出家？了老师甲讲好会使，因为伊为大众服务呢，就差不多将近阮免两年的时间哦。啊，老师就甲圆顶，甲佛寺发名，甲取个法名叫做法宣法师啊。哦，佛法的法，啊宣扬的宣哦，哦法宣法师。啊，你是做念嘛的呀？伊阿叔说：“换班你要安怎？”伊讲：“袂要紧，同款去做伊同款的啥？为大众服务的工作，同款捡茶，同款破茶，同款打水、喝烧水，为大众服务的工作。本来是技师的，进化做时阵啊，是一个沙弥。做沙弥的同款做这代志，受戒了后呢，也伊还佫做这代志。”从来不讲为着讲勤奋计较，讲做这代志啊，心有啥不平？伊感觉过得真好，但是呢，都因为伊啊，为大众服务这一面啊，安尼时间日子一天一天过啊，因为老和尚啊咧讲经的时阵，伊会去听经，伊会去听佛法，慢慢了解到佛经内底咧讲啥，伊有听过到《法华经》。啊，听过着这个无量寿经，哇，听过无量寿经，所以呢，伊就感觉在无量寿经内底，伊听着讲一心清凉，阿弥陀佛的圣号必定得生彼国。哇，伊听着这句话时阵啊，伊就走去请教老和尚讲：“师父啊，我唔捌你，啊，只是念佛这个法门，
有特动无？老和尚阿讲，会使。啊，我变哪用讲？伊讲你咧捡茶、破茶、打水、掀烧水、行住坐卧，念佛不断，念佛的力量不要断，不要间断，永出法门，必然得生彼国。因为伊所做工作已经做到足实际，捡茶、破茶这工作，伊拢做到足实际。只是增加的迄个念头来，咱个增加的佛号，唔是搁底下咧打妄想，都因为安尼捡茶，赶快咧念，心内赶快咧念，迄个心内的佛号呢，啊念干呢，足清净。伊到伊即个有一天真少年哦，伊业障足早就消掉，消掉啊。第一二十九岁时阵，出家无偌久安尼吼，二十岁就去受戒。二十九岁，将近要三十岁时阵，有一日伊甲大众讲，伊的时间到，要倒去报道。有人问要倒去报道，讲要来去极乐世界。少年人身体长勇健呢，啊无啥物病呢。在伊要临命终时的，过去山顶捡茶呢，搁在咧破茶呢，无啥无听到有啥物病苦啊！伊甲大众告假，有一日来做早课，就出来甲大众告假，讲呢，伊在一礼拜后，即、這个午时啊，要甲大众告假，大众我了无要创啥，你要走去倒？我咩？去报道，去到世界报道，大家看，哎呦，囡仔人安尼讲些啥物事哦？身体都真勇健，大家人都听听咧啦，拢无咧个记咧心肝啦。结果时间共款过，伊共款去做伊该做，伊去到一礼拜哦，迄天午时，伊共款伊该做，拢做好破茶呢，即个工作拢做了呢，就去啊沐浴。把身躯洗清楚，把家己呢，把家洗清好，去伫大殿，把家己坐伫遐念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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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这样的怎么样？被接引到极乐世界，这这样的主人呢？无病而终，而且是安尼，遮年轻的时阵吼。你就看伊个猪牛拢看起来，是安怎看起来？是安怎准备起来？为大众服务，一切行住坐卧，一切工作呢，无有怨言，只是欢喜受欢喜做。忙到这个二十九岁吼，安尼真可惜吼，对来讲是安那，减拖磨，无同款的思维。你想想，是时间到了，放下就怎么样？因随着清净大海中呢，去到极乐世界，这样坐着往生，众人不理。但是有一点非常恭敬虔诚，从来没有怨怨叹过什么。所以在这个公案内底啊，让咱去亲身体会着讲，这个心境，这个环境。拢会互相影响，但是上个重要就是安那有神地性。这个法身比丘啊，就是由这个老和尚这个神地性安尼甲看家，安尼甲教育。同款行住坐卧，同款咧捡茶，同款咧破茶，加到伊的功夫咯，念佛的功夫甲加入去了后呢，伊的心是这样尔清净，就这样的念佛作化往生。不可思议，所以咱来对咱念佛法门还有相当的信心，咱来找出产生这个法身比丘安尼那样的清净心，那样的恭敬无分别心，念佛人必能清净啊！简单讲这个讲完了，祝福各位法喜充满，阿弥陀佛。